现在终于是砍完了，好几天了才把它整完。这玩意儿砍起来是真麻烦，小条子太多了。现在都已经归的这样一堆一堆的，现在再把它绑起来，就绑成这个样子，把它全部绑起来行了。然后我去借了一个这东西，他挺能研究的，是我二哥研究的，研究了这么个玩意儿。现在就是把绳这样往上一铺，看到吧？哎，把绳往上一铺，咵，条子什么往里头一抱，是吧？抱完了之后，再用这个过来一压，哎，绑上就行了，特别省事，挺好，挺有门道的。啊，这些怎么我也得捆一天吧，一天可能还捆不完，得要1天半吧。开工干活，拿着我的小筐，等晚上走的时候挖点菜。今天拿的小镐头，要挖的根深一点。开工开工。这个东西啊，是比我单独那么捆要好得多，要好用一些。踩下去之后吧，它不会往回弹，绑绳的时候它也不会往回反，确实是挺好使的。哎，啊，我快绑完了，就剩这些了。啊？你哪就干这么快？我那捆3天不是几天？我这少呗。你修是修啊，你修你干这么快呀？这是干活呀，你倒在这玩呢。你干这快我家。啊？你干的比我干的快。我供着哈。哎，主要是你给我这家伙事好使。我也是，反正你借我这家伙事好使。啊，就2堆3堆，脚一踩哈。3堆一下，3堆一下就正好。脚一踩。明天头就完事了的，明天头怎么也能完事了的。这玩意儿是好使唤，这个玩意儿你设计的很合理啊。这不是我丢的。不过再以后就用不着这玩意儿了，没有树了。用不着了。啊？用不着了。明天头我就能完事了，那会儿你全都整完了。对，我看明天上午你都捆完了。啊，明天上午就完事了。简单活儿，哎呀，小事。哪有这么捆的？捆了。你真的呀？你在那过点线段，那个怎么捆？啊，那个拉下来。拉了啊。再回去把它拿过来呗。哎，我这看你我哪没线啊？啊。好使唤，好使唤，好使唤。啊，你脚往下一踩，它就紧了就好啊。哎，不往回翻，不往回弹，哪回压呀？我这没有那个这呀，我这干吧，你干吧。今天这小活其实干的挺快的，那2趟，那面那一趟，这面这一趟基本上完事了。这一趟呢也已经绑了一半了，就这么样捆起来，看到吗？那么捆起来，捆的一个一个的，到时候好往回拉。借的我二哥的这个东西，就是这个家伙事儿，是真的好使。你看。就是把柴火这么样往里头一抱，抱进来之后，这个不带个弯儿吗？咵一压，一压就压住了，压住之后绑就行了。拿脚一踩，用脚一踩的话，绑就行了，它不会往回弹。这真是个好东西，方便省了很多很多的事。那后面那些全部都绑完了，明天早早的就完事了。那现在走了，咱们也往回走了，天又不早了，帮黑天了，又到了我最高兴的时候了，挖台去啊，走着。昨天还有朋友跟我说：“哎呀，你抠这荠菜怎么处理？哎呀，怎么处理？这不是太简单了吗？来，我告诉你怎么处理啊？怎么处理？看到吗？这是一根荠菜，把这个干叶、小干叶这种干掉的叶子把它揪掉，看到吗？根儿可以不用管它，根儿是好吃的，把它这么样揪掉。干叶是不能吃的吧？这不没有干叶了吧？”这就完事了呀，这些小毛毛根也可以不用管它，揪成这个样式之后，用水泡，把它泡它1个钟头或者半个钟头都可以，因为有些泥嘛，就这样里头的泥嘛，它是不爱下来的，泡它一下它就软化了，一合它不就下来了嘛，是吧？然后再剁成小段，呱嗒嘎嗒嘎嗒剁成小段，就拌上1个鸡蛋，烫上1壶小酒，啊，就 OK 了。很简单的嘛，这不就这些干叶子嘛？干叶子咱们都知道是不能吃的，是不是？就是干叶全部不要，把小干叶揪掉。还怎么操作？就这么操作呗，多简单呢！干叶去掉就完事。这根上有毛毛根、须根什么可以不用管它，主要就是干叶子，这就完事了呀，是不是？多么简单呢！用水再泡它一下，泡它一下，这些泥一软和一分解，是不是？一合它就出来了，然后这么切成小段段，打上鸡蛋，就跟我们做饺子馅似的，
鸡蛋、油、盐全部放里面，搅拌，拌的成那个糊糊状了。锅里头烧油，一下锅，是不是啊？就 OK 了嘛？到时候出来就可以小酒一滋儿喽，完事儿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就这么摘就行了啊，就这么操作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会了吧？主要就是干叶，别的倒没什么事。这须根、毛根都可以不用管它，都是好吃的，都可以不用管它。这不又一颗吗？其实也挺快的，是吧？学会了吗？简单吧？